黑妹正在洗脸，突然她发现下巴上好像长了什么东西，她试探性地摸了摸，像是两颗肉球，来到镜子面前，嘴巴竟然变成了尖的，好家伙，这是怎么回事？黑妹不停地啄着木板，往下看去，她的双脚也已经变成了一对鸡爪。黑妹激动地冲到门外，身体已经变得人不像人，鸡不像鸡了，扑棱一下，她居然变成了一只大公鸡。门外的女孩懵了，一大早咋回事？听到声音的父母赶了出来，这谁家的大公鸡啊？没人要，咱就留下了。就这样，黑妹被当作家禽关在笼子里，开启了打鸣的一生。而之所以变成这样，都是因为那天她吃了陌生女人给的糖果。这群精致的女人迈着优雅的步伐走进了酒店，如果你以为她们是高傲的贵妇，那就大 no 特 no 了。浓妆艳抹掩盖了撕裂的嘴角，一旦关上门后，她们立刻卸下了伪装，残缺不全的手脚，清一色的光头，还有血盆大口，她们是最邪恶的女巫，台下坐着的都是她的手下小女巫。这便是骇人听闻的女巫聚会，她们讨厌人类，更讨厌人类小孩，发誓要消灭所有人类小孩。他们分布在世界各地，对人类展开追捕行动，那些 KPI 没有达成的会被头头当场消灭，真是内卷的不行。仰望着法力无穷的头头，女巫们纷纷用手指为他鼓掌。随后头头掏出一瓶紫色药水，说只要被人类喝掉就会变成老鼠。可就在这时，女巫好像察觉到了什么，他长大鼻孔，对着木板使劲嗅闻，好像闻到了人类的味道。而就在这个台下，居然藏了一个男孩。女巫气愤地掀开台子，可台下却是空空如也。原来机灵的小黑躲进了管道里，但女巫敏锐的嗅觉还是发现了这个异常。突然，身后传来敲门声，一个小胖竟然走了进来。一个女巫忍住恶心给他开了门。与此同时，屋里的女巫也已经全部恢复了伪装，个个紧盯小胖。女巫头头手拿巧克力，引他迈入陷阱。没过多久，小胖子就开始浑身抽搐，身体仿佛在急剧缩小。在女巫们诡异的笑声中，小胖子变成了一只胖老鼠。这一幕吓得小黑不敢出声。紧接着，所有女巫都开始踩小胖鼠，小胖在他们的脚下左逃右窜。突然，一只小白鼠冲了出来，拽住小胖的尾巴，将他带进了通风管道。Gosh, you're a giant! Why are you so big? A witch put a spell on you. Witch? What witch? Stop laughing!通风管道被打开，男孩被女巫头头一把拽了出去。这个美女你可惹不起，她的本体状态其实是个光头，当她褪下手套，竟然只有三根手指，大脚丫子也是相当的奇怪。而在她的下方坐着一群法力微弱的小女巫，她们讨厌小孩，发誓要将所有孩子消灭。这时一位小女巫打断了她的话，女巫头头怒了，眼神立刻变得冷冽，两道蓝色的激光瞬间射出，直接将小女巫变成了粉末。其他的手下立刻变得老实了，面对拥有超强法力的头头，他们用仅有的三根手指拍马溜须。可正当女巫头头沉浸在其中时，突然鼻子一动，似乎嗅到了一股人类的味道。随后女巫头头扯下通风管道，猛地把小黑拽了出去，又将紫色的药水灌进了小黑的耳朵。只见男孩鼻孔冒出紫烟，屁崩飞天，浑身绽开紫色的泡泡，下一秒落地就变成了一只小黑鼠。女巫趴在地上看着他，等小黑想逃跑已经来不及了，女巫一把就摁住了他的尾巴，接着抡起了百斤大锤。危急时刻，小白鼠又冲了出来，三只老鼠跑进了通风管道，开始疯狂逃命。女巫就用无限伸长的胳膊展开索命追击，好在最后三鼠掉入了下一个通风口，而女巫的手被绞进了风扇中。三只小鼠趁机混入电梯，来到了小黑奶奶的楼层。他们爬上了扶手，搭起了鼠梯，成功按下了奶奶房间的门铃。可突然，一个保洁人员发现了他们，他从没见过如此胖的老鼠，拿起扫把疯狂的拍击，小鼠们只能四处逃窜。最终他们顺利进入了奶奶的房中。小黑跟奶奶解释自己被女巫变成了老鼠，还有小胖和小白也都中了巫术，如果不阻止女巫，世界上的孩子都会变成老鼠。现在唯一的办法就是偷来女巫的变鼠药，而刚好女巫的房间就在正下方。于是奶奶把小黑装进袜子里，顺着绳子慢慢往下放，安全降落后，小黑悄悄溜进房间，扔下枕头，利用弹性跳到了桌上，从满是药水的杯子里偷走了其中一瓶。可正在此时，女巫又回来了，小黑赶紧躲到桌子下面，趁女巫取钱的时机抱着药水跑进了袜子里。一切似乎都很顺利，突然女巫抓住了袜子，
里面正好藏着小黑和药水。机智的奶奶用话语搪塞过去，成功躲过了一劫。有了药水，计划就更进了一步。他们打算把药水放进女巫的豌豆汤中，将他们全部变成老鼠。说干就干，小黑利用通风口来到厨房，趁厨师们忙碌的时候，将药水放在汤勺上，然后将其顺利丢入了豌豆汤中。等晚餐时间到，女巫们纷纷喝下了豌豆汤，女人的身体不停抽搐，扑哧一下飞到了天上，整个人瞬间消失，只留下了一件衣服。下一秒，一只丑陋的老鼠钻了出来，紧接着又一人飞出，然后是第三个。女巫们自食其果，通通变成了老鼠。他们在大堂里上蹿下跳，女巫头头一看，直接怒了，一时间整个餐厅乱成一团。保安们带着拖把冲了进来，但老鼠的数量实在太多，他们根本无法消灭。看来这群小小女巫的法力也不过如此。看到这，奶奶也就放心的离开。她带着三个被变成老鼠的孩子来到女巫房间，打算带走这里所有的毒药。没想到女巫头头提前回到了房间，她拽掉床头一把扔了出去，指着奶奶说要让她付出代价。没想到床下的三个小家伙已经有所准备，眼看女巫就要对奶奶动手，他们立刻将老鼠夹推到女巫的脚趾前，另一只爬到了鼠夹上，打开瓶子。那一整瓶毒药被女巫吞了进去，随着一阵摇头晃脑，女巫的身体开始发生变化，咻的一下钻到了天花板上，下一秒就变成了一只丑陋无比的恶鼠。三个小家伙吓得转头就跑，恶鼠在后面疯狂的追赶。那一地的老鼠夹好像是板砂，硬是一个也没夹着。话音刚落，其中一只的尾巴就被夹到，随后被女巫恶鼠一把抓住。突然一个玻璃杯从天而降，原来是奶奶将它制服，她试图撞开杯子却无济于事。奶奶从房间里找到了女巫手册，上面记录了全世界所有的女巫姓名和住址，她要带走所有的药水，是要消灭掉所有的女巫。此时女巫头头养的猫引起了奶奶的注意，一猫一鼠就这样被关在了房间，一代恶毒女巫从此只能自求多福。故事的最后，孩子们还是没有变回人类模样，但他们并没有很伤心，他们将失去很多人类的烦恼，只作为一只单纯的老鼠无忧无虑地生活下去。好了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，这部电影叫做女巫，欢迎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